哟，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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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也想嘞，真的假的？真的，2个缸啊！你看你看，哎，别过来，站远点，别过来啊！下的1道缸，别过来！仔仔，仔仔，来来来，帮我这个扔一下，放垃圾桶去。哟，啥鬼？快出点！这么脏的东西也叫他拿，你恶不恶心啊？哦，他也不嫌我了。仔仔，给我听好了啊！下次他要再让你拿东西，别踩他，一天到晚就知道欺负仔。好了好了，走走走。哎呦，好了好了，哎，还干嘛？哎呦呦呦！哎呦我的妈！啊！你也想吃啊？这是感冒宁，又不是什么好吃的，看什么看嘞？真的不能吃哦。看到了吧？感冒才能喝。哎呦！哦呦呦呦呦呦！哦，你也感冒了？还摁奶？我看你是对吃的感冒吧？好吃劲！哎呦我的妈！回来干什么？你去追呀！怎么不追了呢？啊？你去找人家小母狗啊？被丈母娘揍了呗，对吧，仔仔？你还贼不高，你居然背头吃饭！小点声！哎呦我的妈！仔，你吃饭呢？在吃什么呀？我不在家，爸就给你吃这个啊？哎呦，是排骨面哦，我吃的不也是这个吗？哪有排骨？排骨都让他先吃掉了。排骨都给你吃了吧？哪有啊？哎，仔仔，你又开始乱告状了啊！什么乱告状？我都没给他吃，坏爸爸！妈给你滚热吃。等一会儿，妈妈把这罐玩掉。妈妈就好啊，等一下，等一下。有人。哎，回来你。怎么啦？又怎么回事啊？对吧？我都是轻轻的了，怎么可能啊？好好，哎呀，这下行了吧？还疼不疼啊？有人。好吃的药。回来了，仔仔，仔仔，哎，怎么搞的？在楼下跟人家打架，打输喽。啊？哪家的？走走走，带我去找他去。走。哎呦我的妈！有人。哎呦我的妈！哦，对不起对不起。沈大小姐，这是我猜那位小姐姐的话是有人。
整理玩具啊？怎么啦？累啦？哟，有人，那辛苦辛苦。有人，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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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哎，怎么回事？喂，喂喂喂，呀，神经病！哦，痛了痛了痛了！是，下去把垃圾扔一下。是啊，我不去。来，你去好不好？两个懒虫。哦，下去顺便带几个包子上来啊！肉馅菜馅啊？菜的。哦，再带个肉来啊！马上我们就可以吃大肉肉了。啊，给你们带几个肉包包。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哎哎哎哎哎哎，在，拿来。坏哥哥，敲我们球球。哎呦我的妈！有人，干什么？有人，老实趴着，晚饭你别想吃，明天也不想吃。哎，我叫你出去浪。看什么看？怎么了？又在下面撵人家小蘑菇了？是的哦，你看我忒帅的。活该！早叫你给他做个手术。兄弟，进来，我不还是担心对他身体有影响。哎呦，有什么影响啊？做，明天去做。哎呦我的妈！有人，哎呦我的妈！哎呦，干嘛？讨厌！有人，不早了，快去睡觉好不好？快去，把球扔掉，睡觉。回去！我看你还不睡。哎呦我的妈！
叫妈妈。爱不爱妈妈呀？哦，爱妈妈是吧？你讲爱妈妈。哎呦，我好宝宝，妈妈给你拿肉吃好吧？叫爸爸。仔仔，喊我爸爸。个小兔崽子，长钱眼眼。我的妈呀，称这么多！哎，掉块肉肉哎！哎呦我的妈！Hab die ganze Welt gesehen, von Singapur bis Berlin. Wenn du mich fragst, wo es am schönsten war, sag ich Zanzibar. Es war eine harte Überfahrt, 10 Wochen nur das Deck 仔仔。有人，仔仔，别玩了，老实趴一回，听见没有？趴下，你听见没有？我打嘞，趴下，睡觉。仔仔，哟，天黑嘞，赶快睡觉觉。有人，哎呦我去！仔仔吃饭喽！你还来不来啦？再不来，肉都被爸爸吃光了。哎呦我的妈！自己到下面趴一会儿好不好？再快，妈今忙着压马路，让妈妈休息会儿好不好？好不好嘛？还不下来？看什么看？滚下去！哎，你要干什么？哎，你打我干什么？真是的！给我，听见没有？给我！来，仔仔乖，给我，好不好？你就是不给是吧？好，我让你不给，翻天了我看。有手别躲啊！狗东西，我治不了你了是吧？别喝啊！哎，开门去，开门。哦。谢谢啊。又饿啦？不是才吃过吗？把肚子把你一下，干啥？吃狗粮啊？哟，好胖！这是阿峰家的益生菌狗粮，料好，成分好。人家还顺丰送货上门，这服务，仔仔，你们这个好不好？这个好多哦。这种狗每天内含140亿活的益生菌，活的哦。100，这性价比绝了。你知道是吧？你看，它还根据狗狗的体型，吃得到我随便吃。来，给你尝尝。
读的怎么样？别急别急，还有这个呢，你看，120克冻干，还是单独包装的，讲究吧？这样可以减少易碎油腻的问题，新鲜酥脆，适口性更好。别急别急别急哦！好好吃吧吃吧吃吧，怎么样，仔仔，好吃吧？你看呢，好吃不好吃啊？有人。仔仔，妈妈今天过生日，给妈妈唱首歌好不好？宝宝唱歌最好听了，对吧？哎，要不要买只老母鸡炖炖？哎呀，买不买随你，我生日你当家。来来来，仔仔，我们继续，状态拉出来，掌声鼓励，唱。要不买只老鸭回来哎炖吧？都行都行哦，快去快去，再不去菜场都关门喽。来，仔仔接着唱，预备唱。说行也哎呀，你到底买不买啊？怎么那么费劲啊？死口不让你偷吃，装死就行了。怎么啦？怎么啦？啊？还有偷吃啊？怎么啦？仔仔，仔仔，仔仔，你怎么把他打成这样？没打啊？真的没打，他装的。太狠了吧？啊？没打。怎么装的？你这样啊？你还想没有打？我就你打！看就看你笑什么笑，烦死了。啊，这就打了。哎呦我的妈！仔仔，来喽，起来！都几点了，还不起来啊？你看你那个懒样，快起来！哦，就你还嫌吵啊？啊？我就吵，我就吵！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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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起来！走啊，走啊，走！没事哦，你看，走啊，走走走走走，来来来，走吧走吧，妈妈拉着走，走走走走走走走，你看没事吧？来呀，来呀，哎哎哎哎，回来回来呀！胆小鬼！好，谢谢谢谢。哎，啊，现在吗？在哪？哦，你已经在楼下了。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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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现在就下去。哎，好吃吧？哎，前两天偷肉吃被爸爸逮到了吧？哎呀，还不承认，手机都拍下来了。你看，你看，这个是你啊，是不是在偷东西啊？哎，仔仔，你当时是不是吓懵了啊？好，来了。有人。你在干什么？有人。
3。哎，干嘛？哦，渴了是吧？好了没有？来，我们继续。你还要干嘛？哎呦，你看那花样咋那么多？快点！快点！你还玩不玩了？不玩我走了。还要下去玩啊？老妈不是才带你下去吗？怎么又要下去啊？没玩好呗。不行，你再带他下去溜一会儿。要去你去，我不去。哎呦，就去一下嘛。不去。剪刀石头布，谁输谁去。来，剪刀石头布。哦，不输不赢，去不了喽。哎呀，完了！有人。嗨，大家好，我是仔仔妈。哎，仔仔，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哎，你不是想找女朋友吗？妈妈现场跟你征婚，怎么样？哎呦，真受不了你们俩了！你数数，楼下小蘑菇被他霍霍的还少啊！小区里面他不是一个都没有相中吗？哎呀，是人家没看上他，好吧？谁说的？你以为找个中意的就那么简单？对吧，仔仔？还要不要脸了？自己长啥样还没点数啊？也不撒泡尿照照，真是的！哎呦我的妈！有影响的，我们再联系啊。在外面这样水是不能喝的，自来水也不能喝，那里面有细菌，有小虫，喝了以后会生病的。哎，这个球给露露玩一会儿不行吗？看那个口样，你比他大，你是哥。我这都是为你好的，你明白？你也不要说我怎么不去找别人？还有一会儿，我还会喊你啊。怎么又来了？这小子火发烫了，快走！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你别光叫啊，去拿棍子打他。哎，要拿这个跟他干。怎么啦？去呀，去打他呀！你个怂样，有老妈在，别怕，去打他。去呀！干嘛？哎呦我的妈！怎么了？你小东西！跟他干啊！怎么啦，仔仔？怎么啦？哦，你在这去好好的，爸踩你了是吧？哎呦我的妈！气不
宝宝。我去看看，爸在吃大肉肉。快快乐乐。让他们看一下大张伟的演唱会。先不够长，妈妈上火，你打。哦，谢谢谢谢。我当那雷霆的美丽。哦，你要唱啊？好好，你也唱，你也唱。耶，真好听，你真棒，你真棒。你的事儿，他的事，你来的只好的，找来的自听啊，吃的什么呀？我看看。哇哦，鸭肉肉啊，好吃吧？哎哎，给我吃一口怎么样？真抠，小气鬼。哎呦我的妈！哦，不是来抢你的，紧张什么？来吃个黄瓜。来，再来个鸡蛋。哎呦我的妈！你好夸张哦，黄瓜就不能吃啊？带他去吃饭啊？嗯。哟，仔仔，剪头发了？哟，在哪剪的？是我剪的。哎呀，我就讲嘛，怎么剪的这么好看？仔仔，走啊！哎呦我的妈！哟，从哪拿的呀？这太凉了，你不能吃。病才刚刚好一点啊，你又想住院是吧？哎，你又不听话了吧？快放回去！快点，放桌上去。你看，又不听话了。回来，快点放回去。哎，我看你敢走。1、2。哎呦我的妈！哟，你回来啦？哎，这就算出院了吗？没有，还要吊2天水。哦，生病好难受吧？哎，这个病是什么引起的？不知道什么原因，依我看，就是心里碍手烟吸的。哎，仔仔，你别听他乱说，这事跟我抽烟扯不上关系啊。吃饭喽！仔仔，仔仔，吃饭喽。这边往哪跑？哎，碗不要了。哎呦我的妈！怎么啦？又不在家吃饭？哎呦，有个饭局推不掉。少喝点。知道。哦，要爸爸给你带肉肉。好。哎，别忘了给仔仔。哦，爸爸走喽。哦，要给爸爸打电话。哎呦我的妈！一点都不苦。来，快点，仔仔乖，快吃，吃嘛。哎，你给拿我手机来。没有啊。
哎，这个是不是啊？这是我的，你的在卫生间。哦，对。哎呦我的妈！电梯来了，快走，快点来呀，快点！你再不走，我走嘞。哎，这里有大狗的，你没拴绳子，会把你带走的。哪家小狗没拴绳？哎呦走！啊，我抓了！妈妈，亲，把拳头给妈妈。你走。仔仔，快点起来，妈给你拍张照片。看你这个懒样，赶紧起来，精神一点。这个照片是相亲用的。是给你未来丈母娘看的，是帮你找小母狗的，傻瓜。好，别动了。哎，干嘛？哎呦，不需要显摆哦。哎呦我的妈！你看看沙发给你糟的还有样啊！啊，滚下去！干什么？要喝？脾气还见长了是吧？来，我叫你摔来。这个不能摔啊，快放下。好，算你狠，我们俩都放下，行了吧？哎呦我的妈！哎，我的蛋糕呢？刚才放在这里的。这还用问？这不肯定仔仔偷吃的吗？来，你过来。嘴上都有蛋糕沫，还不承认？哎呦我的妈！哎，过奖，哪有那么聪明哦？也是那种叫啥不会，干饭第一位哦。哎，没说你哦。去啊，去呀！听到讲他坏话喽，不高兴了，愁翻脸嘞。这狗心眼特别小，还死要面子啊！哎呦我的妈！跟妈妈睡觉去喽。滚回去，到自己床睡去。怎么了？来，别踩他。来，过来。他都洗过澡了。洗过澡也不行。哎呦，有什么啊？别怕他，走。我看你敢去啊？怎么不敢去？来，把眼衣服上，快跑！看不见，烦死了！在楼下到处找小母狗，拉都拉不住哎。明天你别想下去，你就在家待着。关在家里也不是个办法，不如带他去做个手术。干嘛的吓的？做，我们不做。爸，我跟你开玩笑的哦，不做，我们不做。这个手术对仔的身体有没有什么影响啊？哎呦我的妈！吃3根了啊，不能再吃了。不理他，我们吃我们的。来，干嘛？不敢吃啊？过来，我们把眼睛捂上，不让他看见。来，看不见了吧？吃。仔仔跑哪去了？哦，你在这儿。你刚才跑哪去了？没错吧？哦，你还要把眼睛蒙上啊？好，蒙上。仔仔，过来，快点，把这个拿到厨房去。怎么啦？这点都拿不动啊？那个松样。哎呀，累死我了！仔仔，你的狗粮到了。哎呦我的妈！来，过来，给你根火腿肠吃。怎么了？火腿肠都不吃啊？扫帚，他怕扫帚，是吧，仔仔？人家不能要吃不要命啊！这下可以了吧？来，给你。哎呦我的妈！仔仔，快起来，吃饭喽！怎么啦？是不是不舒服啊？
妈妈看看怎么搞的。哎，排骨炖好嘞，要不要加点葱啊？哎呦我的妈等一！下，干什么？看你能的，凭什么让你啊？到你窝里去睡。哎呦我的妈！哎，过分了啊！吃好了？要不要再来一点？哎呦我的妈！仔仔体检结果出来了，哦，怎么样？不是太好诶。哎呦我的妈！你在干什么啊？哎呦我的妈！哎呀，累死我了！哦，谢谢大宝贝，谢谢大宝贝。哎呀，我宝贝真懂事。哎，别翻别翻，妈妈今天没买好吃的，没买好吃的，明天妈妈买好不好？哎呦我的妈！仔仔，过来帮我东西拿一下。喏，这个。怎么啦？哎呦，呀，真会挑时候了，干完活再吃不行啊？走。哎，哎呦我的妈！干